红雨时，你的美丽是使我冲动的一线胆结，数个春秋竟是数个夜无眠。于是从第一次见到你，我就知道我要生病了。你就像肿瘤潜伏在我身上，如同黑色素瘤扩散全身，当我想要切除时，为时已晚，已经扩散到我心里了。你就像久违治愈的青光眼，让我无法控制的盲目，视野渐渐狭窄，周围的事物都在模糊，往哪儿看只能看到你。也无法被重刷，失去的时间没法抓住，没法抓住，哪怕只想放慢脚步，写给你的情书，会不会再被重读？王雨石，一天天，一年。雨石，看好了。你眼前，你心间，你身边，不再有任何事无声改变。不要害怕，我的话全都在这里了。雨石，你拿出手机啊！你看见那个二维码了吗？那上面。就是那天我想对你说的话。情场失意啊，那学业还是可以得意的嘛。来，我和石头约好了，咱们回头再说啊。